观众朋友，大家早，欢迎收看新的2月29公司台记者早起新闻，我是曹欣。第一条消息真重要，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搁再宣布，台湾搁增加2人得到武汉肺炎。现时病例计共34站，第33例捌去过日本，拍算是按国外带病毒入境，第34例伫最近拢无出国，按算是伫国内袂着。目前当咧调查有偌济人甲这名患者有直接。 指挥官还有各位，指挥中心宣布，国内新增加2例武汉肺炎确诊个案，分别是按33北部30几岁男性，甲按34北部50几岁女性。按34的部分，当然是说，因为他的发病期间，可能在社区，也有可能在这个医院病房，那跟这个医护人员，我们先做采检。那另外也会去追他这个住院之前有没有什么可能的接触史。在旅游团的那个21位，我们都会陆续去追踪。指挥中心讲，确诊的北部30几岁男性，2月17到22日，捌甲另外21个人带团去日本旅游，回来了25出现扫脑症的情形。29病急诊就医采检了登记数的，27病通报送验，28确诊。另外一个第34案，2月14因为血糖低，规身躯亚线送病，并且断气。伊本身就心血管加慢性病史，最近并无出国过，可能是伫咧国内感染，正伫咧调查伊的接触者。指挥中心统计，目前国内累计通报2094个个案。 其中2037位排除，34名确诊。一寡确诊的个案内面有1位死亡，9位出院，其他个案也佫继续伫咧住院。指挥中心讲，因为国外有真侪案例是出院了后，搁再复发，所以国内确诊个案要出院拢是高标准，爱采检3遍拢阴性，才能解除隔离。接触者也是采检2遍，以避免咱国防疫系统出问题。记者综合报道。 今仔日报纸拢看什么大代志？咱做伙来看卖。头先来看《澎哥日报》，历史有281档的台北市网架龙山寺公告，按3月13开始禁止烧香拜拜，嘛请民众莫家己炸香去点。刷了是联合报，武汉肺炎大冲击全球的经济。美国道琼斯指数跌1190点，有史以来上凄惨。阿股嘛受到牵连，台股虽然因为休市闪过，不过后礼拜一也是要面临考验。上尾是自由时报，台湾第32站诊断确定的病例是一名非法的外国移工。外界烦恼这正做防疫的康胖，所以劳动部会甲移民署协商，用心启动扩大自行到案专案，罚金降到1000块。这外国移工各通1礼拜就回去因的国家，就是望要改善非法移工的问题。 来看新竹有一名男性伫2月25按中国返来台湾，应当爱在家检疫到3月初10。防疫人员去到厝访问，煞找无人。新竹县政府依法公布伊的名姓。早暗，这名男性主动去派出所报到。新竹县卫生局表示，会依法甲伊当处罚。然后你居家检疫的时候，你手机一定要保持畅通，好，不要联络不上。 警方再三反复，就是惊讲这个查甫人如果联络袂到，31岁男子林东京2月25日厦门航空的班机登到台湾，本来应该居家检疫到3月初10，因故伊选坐机场接运到台湾站，防疫人员离了要联络伊联络袂到，到隔2天才联络到，而且佫改2遍地址，自台北改到台北市的网架，因故家访加警政机关拢找无人。 新竹县政府伫咧2月依法公布伊的名。本来说一个人住在万华就好了，可是好像会担心，就是不能会乱跑什么的，所以后来还是决定回来，就是这样。昨天基本上就是开车四处逛逛。这个查甫人讲，为着不影响厝内人，才改地址到网界立做套房。因过伫失联期间4月拍走，完全拢无顾居家检疫法令的规定。我们昨天彻夜跟爸爸妈妈一直在跟林南联系。 告诉他说，爸爸跟警方的关系很好，跟我们六家派出所非常熟悉，请他可以放心，乖乖的回来，警察会帮忙他，会协助他，所以林南才在今天爸爸的协助之下来我们派出所主动投案。防疫人员穿隔离衫，甲伊送到病的隔离病房安置，也安排伊做武汉肺炎的检疫，搁在研究未来居家检疫的所在。新竹县卫生局也依法甲伊罚100万。记者综合报道。
最近网络顶面流传一张武汉肺炎风险自评表，讲是会当经过表格项目落去算分数来判断家己敢有治病。媒体还有网友在社群上转发，就是有关武汉肺炎高危险群的自评表。那这个部分我有跟台湾大学公共卫生学院的副院长陈秀熙教授有跟他沟通过。那陈教授他事实上是根据 Lancet 上面的报告哦，那这个量表其实是希望是区分这个武汉肺炎跟流感。台大公卫学院副院长陈秀熙发表一破牛表，希望利用初步的评分落去区别武汉肺炎甲流行性的感冒。打算伫网络流传讲是会当判断家己敢有得到武汉肺炎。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强调，请民众避免不当引用学术的资料，耽误防疫。民众身体若有各样，也是着去看医生靠命。因为日本武汉肺炎诊断确定的病例直直的增加，咱外交部伫早暗，甲日本旅游警示的灯号拍黄色，民众应当斟酌敢要前往。安那白哈道因为拍算有群聚感染，赶紧小话情形，旅游警示的灯号拍甘色，若无必要，民众唔通前往。另外，日本这边嘛是有野措施出来，就是望要控制疫情。武汉肺炎伫全球炭烧高涨一日，丹麦、Estonia、立陶宛、荷兰甲墨西哥这国家，拢逼头前诊断确定的病例，全球正50国拢有人治病。所以世界卫生组织甲全球风险预告非常悬一坎，呼吁各国着爱甲防疫做好势。墨西哥宣布，伫境内出现武汉肺炎第一件确诊个案，是61岁男性，有去过意大利。那墨西哥跟那离背一天，丹麦、爱沙尼亚、立陶宛、荷兰拢出现第一例确诊。世界各国疫调一寡确诊个案拢甲意大利有关系，至少12个国家宣布意大利的入境管制。意大利武汉肺炎疫情严重，离背确诊病例数将近900例，21个人死亡。当局关闭北部东西区的学校，改采线上教学。有餐饮业者也推出冠状病毒贵能锅，希望让大家心情较好。Ci proteggerà sicuramente se non altro dall'ansia, no? dalle paure, dalle fobie. 因为武汉肺炎伫咧欧洲传了真紧，瑞士当局宣布自即马开始暂停1000人以上的大型活动，以免群组感染。本来有200多间业者参加的日内瓦车店也宣布取消。Und haben wir auch entschieden, dass Großveranstaltungen mit mehr als 1000 Personen sind zu verbieten. Und diese Verordnung ist in Kraft seit heute Morgen 10 Uhr. 另外，伊朗伫咧卫生部副部长了，2位国会议员也个副总统艾伯特卡拢伫咧27确诊。艾伯特卡伫咧确诊进前，正在伫咧总统罗哈尼附近，甲几落位官员开会。前驻高丁大使霍斯罗沙西也因为武汉肺炎不幸死亡。最高领袖哈米尼出来安大人心，讲国家会渡过难关。武汉肺炎传到全世界将近50个国家，世卫组织宣布将全球风险提升到非常悬，希望各国做好防疫工作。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其他消息，昨是2月28事件到达73天。总统蔡英文昨出席中祠纪念仪式，宣布28事件的真相都要公布，嘛表示转型正义的工作定着袂动点。28事件73周年，总统蔡英文、行政院长苏贞昌、台北市长郭文铁、立法院长游锡堃拢参加中祠纪念仪式。受到疫情影响，这边无开放民众参加，只个邀请受难者家属甲代表。28受难者林连宗的孙廖英和，希望促转会变做常设旗鼓，也个赶紧贴中正纪念堂。加害者伫倒位？大家拢知影，伫遐。无甲伊摕掉，迄就敢若一支刀插伫每一个28受害者的心肝内底。总统蔡英文也颁发恢复名誉证书予受难者家属代表，宣布28事件真相加转型正义报告稿就要出来，也算是转型正义工作的3环节，开放加改变档案，继续推动人权教育。除了极少数依法还不能解密的档案，国安局要在1个月内完成解密的工作。蔡总统讲，成立促转会就是要找出历史的真相，会一直做落去。记者综合报道。
观众朋友，咱继续来关心武汉肺炎的消息。台湾第32站诊断确定的病例是一名非法的外国看护。这名患者捌甲伊的朋友直接第32个朋友，虽然采检2摆拢验无病毒，不过有出现呼吸道的镜头，所以着暂时隔离。伫高铁的新中央站人真多，按32非法的女看护感染武汉肺炎。伊女性义工朋友甲伊密切接触了，自台北坐高铁登高雄，7天后出现呼吸道症状。26号我们掌握了这个讯息之后，就立刻将他请到我们的指定隔离医院这边去进行必要的一些隔离诊治，包括采检。那目前还没有确诊是武汉肺炎的感染，但是因为他症状没有解除，现在还在住院当中。这位女义工2月10日去台北找按32，2人斗阵2天，18坐高铁返去高雄，搁坐积分去高雄的光山工厂上班。这段期间拢伫咧光山上班生活。25因为脑痛看医生，26按32确诊，卫生单位赶紧找伊送病隔离治疗。到27采检2遍拢是阴性。我们也匡列了132个接触者，在工厂管理的部分，夜班的接触者这里是目前是暂停上班的。卫生单位掌握伊的接触者，自18开始，女义工伫咧工厂内面的同事32个人，伫工厂最近食饭的61个人，共宿舍17个人，也有2月25到诊所看病时阵，2号4个人加18个病人，伊甲朋友去火锅店食饭的接触者，也搁伫咧调查。因为我们这边接触大部分是4国都有啦，因为我们这边附近也有很多家那个外劳店嘛。伫这段期间，女义工夜班出门买菜买便当，也毋过因为也毋是确诊个案，所以卫生单位也无对社区发布进一步的消息。但是工厂已经停工，外籍加台湾籍的夜班作业员拢等于厝的自主健康管理。记者综合报道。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第32站病例捌去过倒位行打已经有甲遮的地所隆重消毒。另外，为着避免防疫有破拍，外国义工若要照顾病人，就要摕证件甲移民署的系统确认身份。真侪人来去的捷运站，工作人员定期咧消毒，去电扶梯，佮旅客可能会摸到的各种设施。因应确诊的外籍义工，伫2月16、17、19，坐过台北捷运3遍。捷运公司表示，已经伫27摆时完成专案的消毒。他行经的轨迹的车站，进行一个专案的全面的消毒。那我们使用的一个器具是电动喷雾器，主要是这个0.05% 的一个漂白水，针对旅客可能行经的动线，对车站全面的一个消毒。根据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的资料，外籍义工看护16、17、19有去过台北车头3遍，其中2月17有伫台北车头的地下街设计，代替嘛加强消毒作业，对捷运的连通道到车头的公共场所，有列车顶悬的座椅、走廊所有的区域进行消毒。台铁的旅客如果他有发烧的话，我们可以协助来发给口罩，跟他量体温和协助就医。不过外籍义工是非法接案，行为真歹互固定的头家来约束。劳动部表示，相关单位已经在建立陪病登录系统，未来义工陪病爱出示证件，医方会当连刷移民署的系统来确认身份，上紧后礼拜就线。在整个的一个查缉跟这个预防的过程当中，我们希望能够透过我们的相关的一个管道那我们能够也希望我们的雇主，我们还是要诚恳的呼吁我们的雇主不要去非法雇佣。早起台北市环保局嘛针对龙山寺附近进行大规模的消毒。环保局强调，若是因为确诊的义工捌来过遮，市府针对人较侪的观光景点，伫防疫期间，拢会特别加强消毒作业。记者综合报道。一个网络名人伫中国的社群网站打一张假的行政院公文，讲台人会使去病院领10块免费的喙安。但行政院长苏贞昌表示，这是假消息，民众若黑白放送假风声，上当关3档，罚金300万。最近伫网络有真侪有关武汉肺炎的假消息，像一位有492万粉丝微博主。27号就打不实的行政院公文，讲每一位民众会当摕健保卡去病免费领10个喙安。假消息一出了，网友伫咧 FB 内面分享，还佫讲家己已经领到20个。因为这个假公告里面有出现了几个简体字，那是一名昵称孤雁木蝉的一个直播主所为，他的 IP 是来自境外，研判应该属于中国人士所为。
行政院长苏贞昌发文澄清讲，这是假消息。照新实施的纾困条例规定，散布假消息，相当会当关3年，并罚300万。刑事局也另外查到台湾的网友直咧普人讲政府削价卖水烟，要求厂商家己吸收亏损，要甲介绍机关对外卖水烟的假消息。警方通知这大部人到案说明，也甲这个大文摕来。有网友冒用台北市政府的 logo 的广告，讲咱国已经开发武汉肺炎的疫苗，第一批疫苗2倍就让免费做，一个免费爱心水烟的假消息。大陆社群有疑似共同造假，对我们的网络还有我们相关的防疫的疫情做一个攻击对于那个舆论啊、铺陈等散布的策略，他们都去做一个研析和那个比较然后来提升假讯息的辨识难度。调查局对不实消息的证据432件，立案52案，移送12案，也分析主要原因有2个，分别是中国网友不管咱国禁止水烟出口的政策，国加上因认定台湾的网友伫中国社群散布假消息，所以被保护，用人头号码假造台湾的用户发动假消息攻击，制造国内惊吓。调查局希望民众提高警觉，也继续追查假消息来源。记者综合报道。武汉肺炎滚价，致使民众无爱出外行打，各产业就安尼大受冲击。毋过大卖场的生意电得好，是安怎会安尼？咱来看报道，台语台开帖，互观众朋友了解。不少民众挂嘴往西大卖场，其中生鲜蔬果区买气特别旺，因为受到疫情影响，民众减少去外口食，选择家己煮饭。是怕疫情感染，外食我还是尽量少。如果没有武汉肺炎，我会比较常去外面吃，就是要脱下口罩，然后也不知道餐具干不干净，有些人也不会戴口罩。提出较安全的想法，催生饮食提经济，尤其冷冻食品，因为煮食方便，销售量抢悬，成点2至3成。即时可以用烤箱的或者是微波的，买大概1个礼拜的分量，然后大概就可以吃1个礼拜这样。泡面搁较是卖价真好，家顶摆部分商品甚至拢被烧了，根本袂付补货。因为世界人都是少啊，业者结合网络，当日配送服务，伫无经期中营收颠倒成长。从8000冲到最近已经有到11000多单，甚至还有在往上继续成长的部分，很多是以学在家吃的为主要的概念，都快1个月时间，整体业绩成长至少都有2到3成以上。随着疫情扩大，体经济商机开始发展，虽然不少餐饮服务业恐惊面临休困的危机，也毋过因为美食外送平台徛起，成了民众新选择。伫降低民众接触感染风险的考量之下，部分餐饮服务业颠倒出现订单爆量的情况。受到疫情冲击，产业营收小涨激烈，甚至经营形态也渐渐转变。记者综合报道。台湾一个儿童科医生伫网络分享讲，中国一个有心的妇仍然得到武汉肺炎症头严重，得到 ECMO 抢救。毋过费用上中无法度负担，决定放弃治疗。这个医生呼吁台湾人着爱保守咱的健保，千万毋通脱节。儿科医师吴昌庭伫社群网站发文分享，武汉中南病院已经收治一名得到武汉肺炎的有心查某人，病况危急，正常叶克膜替伊治疗，短1礼拜就用掉将近100万台票。原来伫中国装叶克膜一开机，就用大约20至30万台票，以计算。伊家境无好，治疗钱拢加亲真少，最后无力负担。因为费用的问题，对，然后后来放弃治疗之后呢，这个。孕妇的丈夫也哭了，然后帮她治疗的主治医师重症科主任呢，当场也哭了，因为这是没有办法。医师指出，伫台湾一旦病人使用叶克膜治疗，费用大约是台币60万起，也毋过健保会给付9%，呼吁民众珍惜台湾医疗资源。健保署讲，目前台湾民众看病便利佮便宜，也毋过医护的素质比先进国家确实落后真济。除了宣导民众毋通随便医浪费医疗资源，也会修正健保制度。医疗的那个服务的话，最重要在医疗人员，不管是医师、护理人员、药师他们的那个得到的费用都在整个医疗体系里面算是比较弱势的啦。健保署表示，最近因为武汉肺炎疫情，观察病院门急诊就诊人次下降大约2成，短医病人无变，显示不少民众过去时非必要就医，未来将会落实医疗分级并且修正点数给付，希望让台湾医护有更较好的待遇。记者综合报道。
地方的风上头，台南北河林草比这搭有一撮专门种木棉花的路，这撮路捌互人封做世界春天10大上界水的城市风景地点。台南市今年特别邀请地市金光英哥这款招财的团体，来到满世界拢是木棉花这撮道路顶头放英哥落去飞，看到是美丽又阁壮观。这10外只金光莺歌听到主人的口令，伫同一个时间同齐飞上天顶，场面实在真壮观。这寡莺歌集体放飞的所在，就是伫台南北河的林草比木棉花道。驯鸟师后，他可以透过吹口哨，或者是叫它的名字，它就会从那个我们木棉到花海之间，这样一路这样子飞过来。那其实跟小朋友来讲，他们也是一个生态的教育。为着要替北河林草比木棉花季加添话题，今年特别邀请金光莺歌的交友团体做伙来替活动赞声，嘛互民众大开眼界。交友表示，金光莺歌是一种真古锥、佮真巧的鸟仔，从细只的时就开始训练，豆豆培养感情了后，就会晓听人的口令，放飞了后嘛可会转来。因为它是属于野生动物，飞行是它们天生的能力。我们训练主要是让它知道怎么回到我们身上。嘛，互人讲是世界10大春季上水城市景点之一的北河林草比木棉花道。这届金光莺歌直接放飞，拄好和美景互相配合，嘛加做地方上水的画面。记者综合报道。金门县农业试验所和地方做这点头合作，利用金门本产的麦仔甲高粱透南台湾种出来的米甲黄豆落去制作豆麦米酥，佮有麦仔高粱豆油，才会有地方特色，佮纯天然的好料理。甲人绳拍开，然后甲鱼仔放入去吹。这出看起来真普通的料理，其实真有金门味，因为这是金门农业试验所用上新研发的豆麦仔米酥加高粱豆油落去生的。小气是甲米酥的芳开吹甲满厝经，现场40个来学煮食的学员，就拢对总铺师学因的美美角角。很道地，哇，真的是太棒了，原味的。这个早期在家里面做的就是这种原味的。食了物件了，食了原味了，感觉材料也足重要，煮起来食起来感觉足甘甜的呢。学员也学写茶鱼，了解食物的原型，也有料理的撇步。金门县农业试验所今年委托当地食品工厂研发豆麦仔米酥加高粱豆油。豆麦仔米酥是用当地金门出产的麦仔结合台湾米黄豆，经过3个月发酵结出来的。那麦仔高粱是经过4个月爱超过发酵4届，才有法度做出来。其实味噌它含有大豆、卵磷脂以及优质的小麦。那这些对于我们人体，不管是膳食纤维的提供，或者是维生素B1、B2啊，都有一些营养的补充。亲像做米酥汤、豆油淋豆腐、米酥鱼，也有卤味等等的好食米，唔那甲金门在地的麦仔甲高粱结合做伙，也让民众食出地方的好滋味。记者综合报道。咱做伙来看今仔日的天气预报。北部地区上加16度，上悬29度；中部地区上加17度，上悬30度；南部地区上加19度，上悬31度；东部这边上加19度，上悬28度。观众朋友，感谢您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吴昕，咱再会。